我是安爷嘞，我是料理先生，我好煮菜，美好交朋友。料理唔但想做得本人食饱，未做得来群人老人之间嘅距离。我要用料理老大家分享我嘅想法，我嘅感通，还有我嘅爱。我是小虎，从这道菜，我请来吃好吃的东西。古时候我对料理和煮食都有兴趣，我可以见日式烤肉店，特别我看到日式到好吃的东西，表现出满足的表情和快乐的笑容，这就是我很欢喜的事情。欢喜平常是一个有关爱老分享的平常，我就今天带着欢喜平常出发，去拜访台湾辛苦付出的劳工朋友。假使有看到我们欢迎分享你的食材，希望大家做得老爱到穷下来欢喜盼着哦。欢欢喜喜，欢欢喜喜出发呢，祝红海大条喜，红海大条喜，好朋友夹夹来，好朋友夹夹来，我爱唱一首红海，红海海家穷。台湾有1100人晚上的基层劳工，有一位劳工朋友认真深默的付出，不讲风采日晒，表示台湾安天的力量。我就今天出发去请一位辛苦的劳工朋友认识各行业的工作内容，韩国用我们的松鼠做一餐温暖的料理，来为深默做事的劳工朋友加油。台北市的人口大概有268.5万，是全台湾人口最多的城市。位在市中心的中正一分区，需要负责的工作内容众多。除了要做警察的平常的工作以外，还要维持周边重要的行政机关，还有全台湾运量最大的台北车站的安全。今半夜，我到今天要来到中正一分区。而你为了一条辛苦的人民保姆啊，就一楼要啦，第一分局哎，对呀、啊，捡到皮包，看我们里面带个什么东西，哎，小虎月姐早安，哎嘿，不成，早，正要找你呢，好像真的很忙哦，是什么案件？我了解一下。这种移送有什么程序吗？怎么掉皮包人这么多啊？我们这边其实各种案件都有啊。最常遇见的可能就是一些遗失物或拾得物，因为这边台北火车站四通八达，在这边上班的人也很多啦。就顺路就捡到东西就进来，受理遗失物，一般来说我们会帮他们看一下监视器，然后看说，会不会有会不会扒窃的状况，还是说他是真的掉在路上？我挨到要当2-3年呢，做志工，因为我看到个警察嘞当辛苦嘞做事，所以我就想讲，来了解一下呀，看有冇个好天数诶。接下来有带你去找我们的分局长喽。分局长，最大的哈，好走。报告，没有奇迹。不是，8分2，那个小五跟音乐姐已经来了。我就上炮。小五哥，来，按坐，按坐，按坐，向左。哦，向左。分区长，嘿，他感染，他感染，嘿，还讲，他妈讲到脏脏，脏吼，那边，先讲我睇吼，没力没力，哎呀，变来管辖管区有一台，无挨到差不多，目前来讲吼，总统府除了考试员以外的行政、立法、司法，啊，监察，嗯，啊，这四个人也在我们辖区，再过来重要部会啦，都还有内政部门的直属上司啦，警政署啦，哇，哎，你看这管区有一多少派出所？总共有5台派出所，5台最繁重的，而且不能出差错的。哎呀，因为这是全国的政治、经济、社会中心，都在这个地方。治安、交通、为民服务都是我们警察的三大重要的工作嘛。现在除了110，还有1999哦。1999，他是说他被外星人绑架，我们要去啊。再过来就是马桶坏掉了啊，
那不是水电行的事吗？啊，对啊，他就叫我们去啊，奇奇怪怪的东西。人家平常都鸦片，全部就是片懂，电影都不卡嘞，有做一部卡是翻了几批吗？有啊，有时有啦，有时前后三片没转眼，然后卡还副根呢，才一公里而已啊。嗯，但有时三片没转眼。好。过家门不回啊，住户那没时间，哎呀，没时间转眼。啊，像这个对不起，这个不卡人啦。特别讲的时候吼，讲的时间，讲的做物个吼，特别讲的叫做电，电都还不是电么？一种心情吼，你愧对家人哦，那种心情哦，讲真是五味杂陈呐。警察吼对家人就是永远少了规划了哈，啊，多了一份愧疚了。这是。来到来，就迄个潘少本就是，做嘛要先到，就迄伊要顶到迄全国，亲辛苦，亲有阿伯的单位。好，安好。哈哈，不说潘少本就是。因为阿就本身来讲，以前吃饭哦，做制服出去吃饭啦，你做制服出去吃饭哦，你会讲，哎呦，因为没付钱。他有一个问题，流动摊贩有时候也卖得不错，你觉得，哎，为什么不取缔？你为什么跟他买？哦，哎，这样很尴尬的哦。我们要负责干涉取缔，你要买连这个东西也很困难。哎呀，后来警政署是可以开放说，勤于去买，穿制服去排队买早餐也好，三餐也好都没有关系呀。哦，平常的话是我们派出所有跟外面自助餐有就是有搭伙啊，他们差不多十二点，中午大概差不多十二点。那晚上大概差不多六点都会送餐过来，有时候在外面的勤务比较多，可能用餐时间会不一定。员警来自四面八方，有北中南，可能就是会煮一些南部菜啊、客家菜啊，来满足他们的家乡菜。困难的话就是说，例如大家想吃什么东西，那今天煮出来的结果因为临时的聚众勤务，他们跑出去了。然后就变成说要在外面吃勤务便当。佮平常是有好食的菜吗？芹菜炒豆腐皮。哎呦，按平民哦。对啊，可能是以前的味道，有客家的情节啦。要这任务懂艰巨呢。哇，哎呀，因为唔会煮按便当。哇，芹菜炒豆腐皮，哎呦，喜欢吃的东西很多啊，但是这世界让我想到最想吃的是烤秋刀鱼。还好他没有说，这个季节我想到的是吃那大闸蟹。哇，这世界大开口啊！其实你说你办桌这个时间，我们也没有把握。有排法生啊？唔得会说，唔会讲会冲外地爱用 schedule 排好诶，全部就会有当都会临时嘅勤务，系啊，一通天发落，一警报落就会出事。对。好啦，今日用个方法，就将来想办法，看咧做乜嘅好料嘅本就是，好。前半夜做夜神，副局长说：“爱用做起来又有枪哦。”今晚作客吼，其实赵耀成师傅啊，应该是正义的代表。不过吼，俺要吃到，俺作客有没有唔呛呢？哇哦，有模有样了。有啊，有枪哈。有。待会呢，我们月姐安排你要去我们戒搜所去实习巡逻，那个小虎哥就跟我们一起到楼上去体验擒拿。不是，我要去被人家拿，被人家折。对，擒拿。加油啊！走，小虎哥，走。全部做好嘞，有看到冇？还有加双鸭防弹背心，哦，然后有戴安全帽。等一下，冠之，我们现在要去做什么样子的？我们这个时段是安排要去金融巡逻。金融巡逻，那金融巡逻跟一般的巡逻有什么不一样？金融巡逻它主要是在银行或邮局这方面，就是我们要去跟。民众如果需要互抄或关怀提问的话，我们要去给他们一个协助，这样子。可是只是做这样的事情，为什么要那个装备这么齐全啊？我看你们的装备好像，我的这是阳春版，你们的是那种全副武装版，好像规格都一样哈，可以给我介绍一下吗？巡逻的话，基本装备就是一定要带枪跟无线电。枪，你也有吗？有。有嘛该东西？密录器、警棍。这个是手铐。手铐。就这样子了吗？对啊，大概就是这些装备，还有就是可能还有什么？对，你这个是什么？
就是那个 DV 摄影机拍摄的。那我们就出发喽。好，出发。因为爱出去巡逻，听说会作案哦，结果真紧当年。也低度啊哈，因为还防弹衣没哈，骨髓完全密不通风，估计不应都不会一条寒酸动态，就知道哇，要塞么的哈，要做完用笋都被塞，真的有一丝丝的感苦哦，因为会塞污，会变黑美人。哦，这里面也要签哦，表示说你们真的有来。对。比如说那边有提款机，我们可以看说有没有车手，就是。对，诈骗的也是有可能。对啊，其实你们不用看，你们一站在这里，人家就害怕了。好，下一站。天气很热的时候就多喝水，然后签表的时候稍微守望一下，站在树荫下守望一下，这样稍微做个休息，然后顺便注意周边的人事物，然后再签下一卡这样子。哦，这个台湾银行，这个是总行嘛？对，是我们算我们辖区里面的一个很大的银行。所以每一次都一定要两个人，对，两个警察就是有一加一大于二的效果，对，注意力比较强这样子。嗯，换我签的时候就是他要警戒，对，哦，就换你要警戒。像你们这样子，每天都出来？对啊，我们每天，对，只要银行有开门的话，就是所谓的金融巡逻要几次？一般来说，一般是三个小时叫一次，然后就会有三就是三次这样。哦，像我今天早上就有那个关怀提问，就是有人他领比较大笔的金额，你只要超过30万，就可以跟警方申请互抄。三十万，你还要领三十万？好，也还讲我来赌三十万，你就做的神枪大天发本警察局，神枪讲唔做的枪记得，然后天数暴风来那空钱，也还讲来两钱，好威哦！一定要全部巡视完才能吃饭是吗？有空的时候就先回去稍微扒几口饭。对，那如果我真的忙的时候，你还是要把线上的事情先处理好，才能够回去吃冷便当。好，好吧，那我今天忍耐一下，我们继续把事情把我们的公务做完，我们再回去吃冷便当好了。OK， 走。我知道，哎呀，要细汉迄有一丝丝的风险呢，佮都说不用抢啊，用个啥？哦呀，汉迄哎有一丝丝的个样的。警察的个工作的压力都要低度。来到中正一分局接受所做些做青年的，头摆来爸爸的朋友，有介绍来去做也，来当向往佮个工作态度，也是都来当中医啊些。教武哥这边就是我们那个练习这个综合逮捕就跟擒拿的地方。这位是我们王教官，你好，你好，手下留情。你好，你好，你好，手下留情啊。然后这位是我们侦查队的分队长，教哥啊，非常你好，教哥好，年轻哦，厉害哦。待会我就是那个趴下那一个，哎，没错。那待会教官，我们小虎哥就交给你了。好，好，赶紧出一轮。打教狗。好，大家初次见面哈。我们会依照每个员警不同的体能状况做训练，一个月有两个礼拜，啊，其中一个礼拜是逮捕术的长训，啊，另外一个礼拜是打靶的训练，这样。好，小虎，我现在要跟你介绍综合逮捕术的第二动蓝手暴走。蓝手暴走。好，我首先跟你介绍分解动作，来，预备，上，走，勾拳哈，分解动作来，一。好，先勾拳，然后上跟刚刚一样，上右脚，左脚跟上，然后收手，掌脸架房，掌脸一定要掌到脸。好，二的时候，左手右手来接他的虎口，抬到你的左肩，之后再上左脚，再推右脚，把它带到你的胸部的正前方。嗯，好。四的时候垂直往下压，然后这个动作要做慢一点，好，往下，完了，直直下去，直直的下去，哎，慢一点，好，接下来再做自走式，别动，断了，好停，小五，嗯，你刚
刚刚做那个分解动作，您觉得怎么样？应该 OK 啦。OK 啦。嗯，爱上叫妈同乡啊，提拔就练起呢，对冇？我都一天无当简单无嘛问题嘛。来，先动，好，收手，然后上脚，架房，拦手，二，拉起来，上左肩，上左脚，再推右脚。好，试的时候垂直。好啦，啊，没有，不动了，不动了，不动了，动不了了。上，哎呀，救命啊！没有啊，妈呀！我听讲真严哦，我被判了几百个黑哦。我真严判出来，我没骗。Go， 上。好，带到腰肌，带到腰肌。好，等一下，好，带到腰肌。好，不要动。好，上脚，缓缓趴下，趴下。我觉得他很好，如果再加强训练一下，动作会更加流畅。其实我叫他当面训练啊，训练木提咧木个，训练都好，你摔木就会记得怎样去挡下个东西啊。嘿，下摆吼遇到正经的事情的时候，你再怕吼，不是想就会挡去了。是你爸爸听到你要来当警察，他不会反对吗？这是一个蛮充满挑战性的工作，对女生来说。各位乡亲，不要激动，不要激动，我们会帮你们解决所有的事情。哦，那么做警察的哟。当初为什么会想要来当警察呢？其实我想要当警察是有点受到爸爸的影响。你爸爸也是警察吗？对，只是他退休了。对，我小时候就是看到他常常这样，就是穿着制服，然后就出门去工作。我很好奇他到底在做什么。然后我就自己也蛮想做做看，而且很少看到有女生当警察。你爸听到你要来当警察，他不会反对吗？他一开始说你不要当警察，警察很累，要轮夜班，然后你又要巡逻，然后又可能会很危险，就是他这是一个蛮充满挑战性的工作，就对女生来说。但是我就会觉得说，其实也没有什么我们不能做的，就是大家都是平等的，就是去做就对，就做好做满。我还蛮喜欢我的工作的，就是我除了有当过外勤以外，我也有当过内勤，然后也有去拍过阅历，也有参加庆生会的那个表演，就是我觉得还蛮多元的啦，学到蛮多东西的。我觉得这份工作是有挑战性，然后又可以让你学到很多很多方面的东西。因为我们在面对民众，对啊，民众有些他成抗，他对一些他的诉求，通常都会比较激动，就是对政府一些不满，还有对谁的不满，有时候讲话都很有情绪性的字眼。那因为他们没法发泄，有时候都会发泄在我们执勤的员警身上。我们比较要克服的就是说，面对他们情绪上的字眼，我们要怎么忍耐，然后怎么尽量维持现场的安全维护，然后不要跟民众起冲突，这个是我们要面对的一个比较难的课题啦。刚刚看到个抗议的现场哦，真有点突然间的，因为唔知要发生嘛事，佮到民众抗议的民众哈，情绪当高涨，唔知要发生嘛事。我本来想要去现场看啦，想讲讲讲哦，我放开度脚来做些，不然想算你啦，还去吼演戏的地方看一下好。各位乡亲，不要激动，不要激动，我们会帮你们解决所有的事情。不要拉扯，不要鼓噪，不要激动，各位乡亲，不要激动，不要激动哦，不要激动哦，千万不要激动，不要激动哦，我们会帮你们解决所有的事情。赶快放下布条，赶快回家。虽然讲夜班的抗议啊，非常练习啦，不过吼，要祈祷要到抗议的人的面前，正经当正经的事情。因为今日情绪当高涨，嘿唔多吼，我发生乜嘅事情，你真见唔变？要不来听下咩警察嚟惩罚啦吼？早晨有乜嘅钱拿出，下昼就要上班嚟恶晒晒啊！哦，那么做警察嚟哟。
林爸爸、林妈妈，你们好。嗨。嗨，你们好。嗨，二宝，大家好。你是二宝啊？对，不小心被知道了。我今天呢来体验冠之的工作，觉得啊，他的这个工作啊，还蛮有挑战的。然后听说之前呢，是因为受到爸爸的影响，是这样吗？应该有一点受我的影响。应该是有受我的影响。怎么说呢？应该是影响蛮大的。啊，妈妈，妈妈的反应比较大。爆料，妈妈有喜欢女儿来当警察吗？刚开始有反对。啊，最后就认为我是我想一想说，我这个二女儿是文武双全的，比我还厉害的，兼教男生一男的，好，这个他我就可以的，我就可以做到退休，我就可以接受这个警察工作的挑战，那我后方应该是没有问题，所以我最后还是同意他了。如果说以不是爸爸是老长官的这样子的身份，你会给这一个新的警员什么样子的戒训？我是会提醒他，如果说因为警察工作很复杂，什么事情都要管。只要有人报案，不管是不是警察该处理的工作，他还是要圆满给他解答。要为民服务，然后又要维护治安，是很不容易的。我就跟他讲说哈，现在工作岗位是实务上的挑战，如果有遇到你觉得比较棘手的，你就是要请教你的学长或你的长官啊，有时候也可以问爸爸看看，爸爸也许有办法，如果没办法再请教别人。我是有这样跟他讲啦，就是有时候冒险的工作，你不要一个人扛太多了，有时候就是要大家集合大家的力量，就是凡事小心，注意安全。对，好，就是我会注意安全，不要担心。最近去天下父母心嘛，很多那一家就会穷养，家看到官职，老家给爷爱给安样对方给方面，就有一种动温暖的感觉，然后看到爷爱呀，然后对冠之这样样的一切的等人啊，也是讲都家的记得的眼神地度，看到哦，也对一张妹的个骄傲，也就会爷爱。所以说你现在是在做这个叫做宣导短片。对，因为刚好就是算是一个回顾，我们就是上半年破获的各类刑案的一个新闻的回顾这样子。好，那这样子你这里面还有什么工作是我可以体验一下，或者说帮你的？哦，有，刚好我们下午有一场宣导活动，就在这边。是啊。对，来就来。这边就是待会我们今天下午要去做宣导的这些的文宣跟宣导品的部分。对，哇，还蛮多东西的。对，我们希望就是透过不同的宣导品，然后透过寓教于乐的方式来吸引民众来跟我们来共襄盛举这样。发传单提醒民众这个反诈骗，因为现在诈骗的案例非常的多。你人跟我的不一样，不是门锁好。对，那住宅房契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对。那我们要怎么进行呢？那待会就直接发传单，说跟他说最近诈骗案件很多，那记得反诈骗要打多少呢？打多少？165。对，报案专线要打几号呢？110。待会我们月姐跟小五都会互换，就是我们其中一个要拿这个打卡框来跟民众拍照，那民众如果打卡上传到我们粉丝专页呢，就可以获得上面一份精美的小礼。OK。开始吧，对不对？对，就开始了。各位现场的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我们是中正一分局。那今天非常开心，邀请到我们客家电视台欢喜饭桌的两位主持人来到我们现场，来跟我们一起做犯罪预防宣导活动。那我们主持人有月姐跟我们小虎都在现场哦。那另外呢，我们月姐会在我们现场发放这个宣传单。那另外我们小虎哥呢，在这边拿着我们打卡框，只要有民众呢来跟我们打卡框呢，拍照上传到我们的粉丝专页呢，就可以获得一份精美的小礼哟。呀，宣导的工作啦哦，每次都一神奇啦，因为本来都对个警察来个印象就会讲打击犯罪啊，也会讲维持治安啊。哦，没想到还能有一个宣导安样的工作，也没记得会说呢，每次都也说。
点都比打击犯罪还要重要，因为预防胜于治疗。其实诈骗集团的手段哦，大概都是大同小异，不过一些年纪比较偏大的长者，他们常常会疏忽掉了，所以不管我们怎么宣导，他们往往还是会上当。这部分是我们在执行犯罪宣导的过程以来感到比较挫折的地方，但是我们还是会继续加油。在琼景这么多年来拍摄多部宣导微电影，那除了一开始的犯罪预防的反诈骗啊、反毒的一些微电影之外呢，那到后来包含我们警察勤务记录的这个部分的一些影片，然后包含制作以后上传到我们的粉丝专页，透过新媒体的这个行销，让更多民众、更多人看到我们警察辛苦的一面。因为现在警察工作包罗万象，那也需要广纳各方的人才，所以因为现在特考班的开放之后呢，让各方的人才他都可以进入到我们警察这个体系，让我们的警察更多元化，然后让我们提升我们整体警察的不一样的一个氛围，这样子。好吃哎，谢啦。啊？没人买嘞。人手不够，那你啊、哦，你人手不够最需要我了，师傅可以吗？来哦，跟蓝波手臂一样粗的杏鲍菇哦，很壮哦，很 Q， 很弹哦。台北市嘅市场哦，杨板，啊，台北市市场冇来过啊，唔肯做吗？哦，还是有来过啦，不过呀，只市场哦，算系较特殊嘅市场，因为佢入边当多卖当多，哎呀，外省菜嘅材料。哦，我觉得东门南门，系啊系啊，入边入边有卡多外省菜度，系啊系啊系啊。请问哪一位是潘会长？哎，我就是，请问有什么事吗？啊，潘会长，是，你好，你好，你好，是阿月啦，他是小虎，潘老师，我们今天呢想要把冰箱放在你们的这个市场里面，哎，我们要去搬桌给那个中正一分局的警察贝贝吃啊。对，然后我们想说让这边的民众啊，然后市场的摊贩，然后可以把他过剩的食材，或者是说想要跟我们分享食材，放在这个冰箱里面跟我们分享。这种活动哈，应该有很多的市场现在都在进行中。对呀，因为这个很好，所以要靠会长你的帮忙。因为就像是一个浪费嘛。对呀。那我们今天这个冰箱就要麻烦会长帮我们安排一个角落，给我们位置，好不好 ？OK， 好好，谢谢，谢谢。来，我带你过来。好好好。东门市场，虽然讲东门市场，哎，曾经唔做去过，因为俺冇人做好嘛，故作较小气。物个问题呢嘛，就像讲台北市啊，客家人较少，讲堵唔到客家人啊，因为收集食材就较唔方便，又讲堵到严肃人。好的，你有品种嘛？你成熟，因为平常咱有办法养到鸭。好，可以，我加油哈。鸭呢，平常呢就靠本品种，然后呢，鱼呢就是，哈，我边个先来杀鱼啊？哎，你爱用爱用吉利哈胎啊，机会比较大啊。唔吃面还是吃面？最近哦。哎呀。好啦好啦。吃饭啦。吃饭，反正台北没得台啊。啊嘿。各位乡亲朋友，大家好，我是客家电视台的阿叶嘞。今半夜我就欢喜拍摄的节目，爱煮菜本中正分局。给警察来说，故说上位老太家来结缘，唔得出差，挨出力，乡下来煮一餐小暖的料理。大王娘你好，如果你没有什么多余的食材啊，吃不完的啊，或许你家里有种菜更好，跟我们分享你的食材。好，那也这边你比较熟对不对？你帮我分享走告，跟大家讲一下，帮我宣传一下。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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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生意兴隆。谢谢谢谢。哇，我都要既然谈到呀，卖猪肉的，然后卖猪肉的全部都是讲客的，哎呦，落鸦片就臭白。来行人啊，有咩行人？系啊。哎，你好，你好。哎，你好。来来来，你好，你好，你好。哎呀，我客家电视台啦。咪来买乜嘢猪肉？买，叫安
了嘛？霜降，霜降啦，哎，哦，也有足用好食啦，哈。好食啦，你要行人哦，做生意还是菜。条哥，哎，要讲行无？哎，都一片卖猪肉卖一多年嘞。嗯，十年。十年。多年嘞。哎，就会坚持啦。一片，台北。哦，台北吃哈多年。你的故乡会都那一片吗？苗栗的。哦，苗栗。哦。大公馆。哎，我三义。哦，三茶。哇，全部就离乡背景哦，人来中央，来台分呐。哎，那个节目地图，我根本要住本个中正分局的警察来说，啊，阿就请一袋加用的排骨肉，哎，个半斤的肉丝，肉丝，而且，哦，切开肉，哦，哇，肉，今个问题很矮哈，我来让天数做先呢，那你是切这个，哎，我做对吗？哦，要切好诶！哦，我叫你做西，按时西哦。好，调羹调羹用，羹用羹来就拿这两哈。按时西。来，需要什么吗？老板娘你好。哎。哎，我们是那个客家电视台欢喜伴桌啦。啊。今天我要去，想要去伴桌给那个中正一分局那个辛苦的警察同仁吃啦。嗯。我呢？今天就想要炒一道面给他们吃，嗯，需要你这一包，可以啊，我来跟你打工换物好不好？可以啊，可以哈，可以啊。你要我帮你做什么工作嘞？那你帮我卖面啊。卖面是不是？来来来，你先告诉一个价格，这是油面嘛，对不对？对，这个是，这没有剪，这是乌龙面。家里有生日吗？要吃面吗？还是要 Q 弹的乌龙面？哎，所以墨镜大帅哥，家里有没有生日？要不要吃寿面？还是要吃 Q 弹的乌龙面呢？谢了。真的吗？谢了。好吃哎。谢了。啊？没人买的。小姐，家里有没有生日？男朋友生日了吗？要不要吃寿面？长命百岁哦。嗯，还是要这个 Q 弹的乌龙面。这个好吃吗？好吃。你看我市长这样白白壮壮的，好吃啊！今天特价，平常一包300，今天一包只要30。是今天做的吗？啊？今天做的吗？今天做的，早上刚做的，还热的，你摸摸看。所以就买这一包。这包好，老板娘，算钱。好，来，每一包30。哇，拿大张的，你应该买。不好意思，我们要小的。来，让你刚好吃。谢谢。今天第一摊第一包面卖出去，继续。你要什么面？我要买水饺。哦，水饺皮，你要回家自己包哦。对。这么厉害哦。哇，你今天要包这么多，你是大家庭哦？没有啦，包起来放。哦，你是冻着以后可以吃，是不是？哇，谢谢。好，谢谢。改天见。小一点。哎，老板娘，今天有成绩哦。有。所以可以换两包面的吗？真的哦。耶。警察同仁真的很客气呢，他们还不需要我们煮什么很特别的大菜，就这种最简单、最好吃的最好。老板娘，谢谢。哎，老板娘，我想要跟你打工换物，可以。因为哈，我今天要去办桌给那个钟正一的那个警察兄弟吃啊，我有一道菜需要用到鸡腿肉，哎，我可以跟你打工换物吗？可以，那边真的哈，这样吗？我教你，对不对？肉留太多了，肉留太多。对，从这里。啊，画到旁边去给他。对，画到旁边，然后这里有没有？嗯。这样，然后转过来，这里有一个软骨。不轮。像这样哈。哦，化开哦。化开。两只多少钱？这。哎，还有哪一个？哎。对呀，肉多的，这可以，4-4-4-3就好了，430元，好，你要，好 ，OK， 400元，老板娘找他60元，我打工来换，好，谢谢，祝你煮的好吃，老板娘，哎，啊，我有帮你卖那个鸡肉了，来。哎，我也会取鸡骨的。哎，这两个可以换得到了吗？可以，可以了哈。OK， 老板娘，谢谢，谢谢。如果以后有缺的话，我再回来帮你帮忙。好，谢谢。谢谢。大
哥，不好意思，借过一下。哎，是小虎，哎，你要去板凳？你认识我？我常看你们电视啊。真的？真的啊。啊哟，谢谢谢谢谢谢。那我拿些水果给你。不好意思啦。没有，卖 cake 啦，可以啦。五粒啦哈。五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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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当然不会跟你讲六六大顺啊，没有没有没有。还好你没有讲八仙过。啊，五粒。哎呦，谢谢谢谢。我真的代替那个中正一的弟兄们，真的感谢你，感谢你，不客气，谢谢，哎，继续支持我们的节目哦，好好好，谢谢，拜拜拜拜，谢谢。伊粉丘做讲爱生全菜炒调皮，然后又有经验讲爱生客家炒肉，不说爱来钱也调苦也甜，不过我家亚旗都一片吼，已经有十分钟诶。有个非常非常的磨合，年后冇停过啊！哦，唔知要不参来冇？老板娘，你生意太好了。没有啦，人手不够。人手不够，那哦，你人手不够，最需要我了。对，好嘞，来这里，这里，这里。45可以吗？来，再加两个进去。哦，难怪生意这么好，老板好大方哦。豆腐怎么买？豆腐一个12块。哦，他豆腐好好吃哦。要两个。两个。好，谢谢两个。谢谢。67找您，谢谢。要买什么？好。老板娘，我今天呢要煮饭给那个中正一分局的警员吃，虽然想要来给你打工换物。哦。哦。啊，我可不可以跟你募一些那个豆皮跟豆干？可以啊。你们实在是生意非常非常的好，谢谢。生意兴隆，那我也不打搅你了，我那个自动打工完，然后自动的拿了我要的东西。没问题啊，来，好，好，祝你继续生意兴隆，谢谢，谢谢，谢谢。大哥好，哎你好，我是那个客家电台欢喜伴奏啦。嗯，你好。今天来到这一区啊，要去伴奏给那个辛苦的中正一分局的警察兄弟。哦，是啊。所以呢，我需要你们一些食材，我想要来打工换，可不可以 ？OK OK， 嗯，没问题没问题。哎呀，就直接进去了吗？哎，我带你跟我们老板讲一下。是吗？哎是。老板你好。哎，欢迎。哦，直接进去就好。哎，过来过来，老板。哎，有人要打工换菜，老板啊，招呼客人就好，没关系，招呼客人就好哦。你刚刚都听到我来干嘛的哈？哎，打工换换食材，好，来哦，跟蓝波手臂一样粗的杏鲍菇哦，很壮哦，很 Q， 很弹哦。萝卜炖牛肉最好吃的哦。老板，这菜怎么卖？这菜怎么卖哦？我帮你问，一定比较便宜。好，那个半斤50，一斤100块，赚你80就好。180要吗？半颗够不够？还剩一颗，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可以了，好，这个收高了啊。哎，麻烦你了哈。等一下，我还没称呢。来，先称再装，先称再装。连塑料袋钱都帮你省起来哦，塑料袋不算重。133算100块就好。对，我看到。优惠一下，打工的。哎，老板算数不太好，133算100块，来，谢谢。谢谢。拿100块，好，谢谢谢谢谢谢。老板，功力不足，只有卖掉半颗高丽菜。小事小事，那无所谓。还可以换菜吗？哎，一定有，一定有，一定有哈。啊，一定有。好爽。今天好，听说你要做蘑菇来，吃吧。这个哦，这么多。工资工资，然后要葱姜辣椒酒的哪个啦？啊，哎，这么好，这么好。啊，人民保姆回馈一下都无所谓。哎，那我不客气哦。哎，不用客气。我还要番茄。啊。啊，这个都小弟赞助啊，不谢谢。哎，我帮中正一的弟兄，真谢谢你们了啊，一生一些心意啦。哦，来来来来来，谢谢谢谢谢谢，老板谢谢谢谢，感恩辛苦了辛苦了辛苦了哈，拜拜。好，因为中正一分局也算我们的管区，也很照顾这些摊贩，所以把一些食材分享给他，觉得我是应该尽点心力的。大丰收哎！哎呦，看啊，哎呦，有牛，嗯，菜，
还有五呢。哇，还有解渴的水。无想到，哎，到台北市还有爱用个神。有人情的哦。对啊，表示到安尼，到台北还系有当地的应该朋友。嗯，应该差不多有拉的吧。拉的啦，好，拉的啦。安尼就到。坐船。潘总。好嘞。好嘞。试试看就行。哪知道你要坐船，明明就是自入性行销。真假的？那每个人都会咬人吗？对，都会。月姐，刚刚吃饭不要问了，赶快吃。欢迎这位神秘嘉宾。哎呦，客家人了哈，要像他这么不含蓄还蛮少的。叶文燕，啊，诶，你个分局长，诶，油点菜，油点菜，然后我就负责做几点诶，做几点诶，好，啊，五点面啊，麦开，第一听说做系虎姑姑，麦开用到虎，虎姑姑诶，虎姑婆后生诶时候，忙出生年数字诶时候，正好食得出菜，生年一届，做本经菜来看，做本经菜来食，我知道唔系。试试看就行。哎，自动牙牙出村，明明就是自入性行销。啊哈。好，小虎座位车就是虎姑姑就超。好啦好啦好啦，不用买一下嘛哦。好，牙准备好哎，牙根要准备好哎。I'm ready。今日有安利做的。左右开工哦。好。因为我知道欢喜饭桌，它是在为在社会上辛苦工作的劳动者主食打气嘛。我想我也简单做一点甜点，为他们加油打气，慰劳他们。给我一满天星。我真的看到眼花缭乱了。对啊。你讲点不念，你爱用丑话来吃饭，跟黑不还有执勤的同仁，没还比得穷啊了是吧？他们是分批执勤的，还有勤务在身啊。哦。等一下轮流再吃就好。哦，中午的通话是啦，哦哦，周三还没有周三。可中午的是锵锵哦，你不要分掉的。哎，哦，来哦来，我们讲，哎，现在哈。今年做的头是，你还穷吃锵锵。哦，不怕。希望希望。都是来的，这样够很便宜啊，没有中午很便宜。好，这样我们大家一起动筷子好不好？好，一起一起吃，一起吃，来来来来来，不要拘谨啊，让。鲜嘞，对对对，哦，唔讲，而且妈妈的米丝啊，哈，对对，哈，是靠那，是靠那。芹菜炒豆皮啊，哎呀，芹菜炒豆皮，那是标准的客家菜。看到看到豆皮，没看到芹菜嘞。虽然老师哈，想教一下伊体验下呢，来条生活的情物样哎。唔讲来条哇？哎呀哎呀，那方面，反正利用芹菜也可以啊，巡逻也可以啊，还有。唔先讲，唔先讲，唔先讲。咩？你无事，我帮你盘啊。对啊，盘啊，凹啊，凹呢，破天凹呢。体验那个匪徒的，被歹徒的工作吧。他们面对匪徒的时候是这样子啊，所以每个人都被凹过吗？
没有训练，第一年。真假的？那每个人都会咬人吗？对，都会。月姐乖乖吃饭，不要问了，赶快吃。那月姐有去体验的？有啊，我就跟冠之新航，新航对新航去做那个巡逻的工作。对呀，哎，哦，每次都哈唔得啊哈，有皮鞋都压一皮，哦，嗯，很无安乖，因为压一皮啊哈，行政区。对。对呀。比较特殊的。哎，比较特殊。好，工作的内容跟区域范围上是跟别区不太一样，不一样嘛，辖区特性不一样。黑呀黑呀。对对，心脏地区嘛。你们这样子吃饭会不会口渴啊？好，来欢迎这位神秘嘉宾。哎呦，谁的妹妹？怎么来？我的妹妹。真的？对啊。今天有这场聚会，然后特别带了甜点给大家，这么好。当天我没想到会看到我妹这样子，我觉得是蛮讶异的，也是蛮开心看到我妹有了过来这样子。那你们的家乡在哪里？台中。台中，爸爸妈妈都住台中。对，就只有你们俩都在台北。哦，两兄妹在台北，相依为命啊。他一开始想当警察，我们家人其实都有一点点反对，因为担心工时过长太辛苦了，比平常上班族更不一样，要轮班。那他到后面，他其实得到很多成就感，我们也达到共同的默契，觉得他会照顾好他自己，也会保护好他自己，所以我们都很全力支持他。来来来，我们先举杯好不好？谢谢，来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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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辛苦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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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也谢谢妹妹，谢谢哇，真的是及时的饮料。我们的警员们都是台北人吗？那个冠之是云林嘛？那你呢？嘉义，我住在嘉义。嘉义，台北。台东。台东哦。对。哦，去你家要办护照呢。哪一户需要啦？好远。台东也是在台湾，好不好？我要坐飞机哦。啊哈，那你呢？苗栗。苗栗啊，从哪去苗栗啦？苗栗。不会讲。台北。哦，台北好。台北。那近就这个近。台南。台南。屏东。屏东哦，屏东就有远了，跟你差不多哦，差一座山。你也是台南啊，你们两个台中嘛哈。有没有很久没有吃到妈妈的料理了？伯承吗？对。哦，你妈妈都做些什么菜啊？我妈，我最喜欢吃她的那个卤那个东坡肉。哎，啊，镜头前有没有什么话想？很久没有跟她讲，想要跟她讲。对呀。就我妈就一个人在台东，要好好保护，照顾自己，对啊，然后身体健康最重要。你们说妈妈我爱你，妈我爱你。啊，每个月要寄的东西有没有寄？哎，有，这一定有。他会打电话来说。还有没有人要自告奋勇的？再讲。哦，妈，你们没有吃饱睡好啊？我很想你哦，等我放假回去看你们。爱你，妈。虽然我常放假，很少回去。谁叫你说实话啊？没有，但是其实心里还是真的很爱你们的。啊，希望你们可以跟爸爸可以过得健健康康、快快快乐，还有跟我的哥哥、我的妹妹，那大家都平安、快快快乐最重要。爸爸妈妈安之塞哦，今天奶油吃饱哦，加主持人。鸭炒的菜都好吃，谢谢。今天的地方你收多少年关？他说：“对啊，客家人啊，要像他这么不含蓄还蛮少的。”客家人真的很含蓄，真的。盖勇，那我们今天就再一次的举杯，谢谢你们哈。谢谢，辛苦。有你们维护台湾的治安，我们才能够安安全全的在我们台湾的这一片土地上。安居乐业，谢谢你们，谢谢。那我们大家举杯来，呀哈，恁爱当难得的经验，一拜六暗度的做知府的警察来恐吓吃饭。哦，虽然讲，记得呀，安用暗段的时间，有老记得恐吓有相处。他家有很隐私的话，不过就会唔点用诶，因为可能系制服装等的关系，就会吃到几条含咧有一丝丝的拘谨。妹妹的出现，有一丝丝的感动，
哦，就讲。虽然讲根本应该的接受的全部就会经验，不过韩族的多妹妹也代表看到一些些咧，就讲记得对阿样不看人的阿样的感情哦。虽然是西来的，不过讲到家庭啊，也系讲到亲爱的人啊，还咧有阿样温柔的一面。第一个我觉得就是不怕事，然后遇到事情。就是动脑筋，以最完善的角度去解决它，每件事情都这样处理的话，应该就会把每一件事情处理好。那事情处理好的话，自然而然就能够获得长官及民众的肯定。哎呀，尽自己的本分，然后为民众做一些事情啊，就理想也其实不大，就是对自己啦，哎呀，为自己为社会尽一点责任，就这样子。希望诶，陆卡太细诶，咧平平安安啊，健康啦，诶，啊，无遇到人落杯子吼，工作诶咧操烦啦。一天内。有你。